业绩嘉宾来跳舞，绰号好的。漂亮漂亮！大小怎么踢成这样？弟弟打哥哥。不然呢？前面犯规，他直接手举起来，前面犯规手都没动，前面犯规一直用啊。陈轩怎么没上？没有，他这个比号码，他是比号码，就是说什么多什么。
还来哦，还好，等一下要回放的时候中。然后陈开冠成绩这样，失恋了？没有吧？点到减半，然后直接撸掉，那么狠。太近了。明天上云2半了，咱就是。不要急，不要急。那里面就发球，然后跳球。屁股好大。
7-2，前面2个3个人就不要往前站，好，我们就成长了，我们只是快传，让他们知道被他们激励了。好。